现年48岁的日本女神酒井法子7月13日晚上在香港九龙湾国际展贸中心举行 Miss You 香港音乐分享会，这也是她连续三年到香港举行粉丝聚会，而每一次她都务求带一些不同的表演给粉丝。当天晚上身穿鲜黄色露肩散裙的她一开场就带来两首轻快的歌曲，虽然没有华丽的舞台也没有舞蹈员的陪伴，酒井法子一人带领整个舞台，并罕有的加上 solo 舞蹈，令台下的粉丝不断发出欢呼声。魔方传媒香港报道。